上一早来已经跳了三台了，所以我们现在一直在抢修。中国浙江这间发电厂最近头很痛，因为海蜇大军来袭。近30年是第一次遇到这种情况，几天从来没有遇到过。发电厂这间寻泵房建在海边，用来抽海水冷却发电机组。想不到今年爆发海蜇潮，寻泵房的自动清洁系统难以应对，导致机器频繁跳电，员工们不分部门，只能亲自上阵抓海蜇。刚开始来捡海蜇的时候还是比较兴奋的，然后感觉比较好玩的。刚开始很新鲜，但一连做了好几天，员工们崩溃惊呼，根本抓不完。9月18到25号，电厂已经抓了大约5250袋海蜇，累计重达10.5万公斤，每天少则400-500袋，多则上千袋海蜇被清理出厂。最严重的时候，短短一个上午，打包好的海蜇袋就铺满了机房的地面。在我身旁就是工人们在陆陆续续运过来的，就是已经打包好的海蜇袋，基本上每一袋的重量都有40-50斤重。中国专家指出，气候变化、海洋酸化等是海蜇产量爆发主因。刚好在春夏之交生长发育，比较适应温度升高、升高速度快的水域生态。那所以今年的温度是适合它生长的发育的。加上前阵子几场台风搅动，也导致海蜇在区域内集中爆发，海蜇数量大增，网友笑称要再开一个食品加工厂。官方表示，打捞起来的海蜇除了食用之外，还可以透过加工提取相关物质做成面膜，成为意外之财。目前地方政府也介入到海边开展捕捞作业，希望早日结束这场海蜇之乱。这里新闻刘觉宇报道。